後來繼續來到台中的太平一棟透天厝，半暝啊1點外火燒厝，厝邊聽到聲走出來看，結果發現10歲小女童卡佇2樓的陽台喊救命，警消趕到場架推，把這個小女童救落來。這救人的過程驚險萬分。這個真實的，這個10歲查某囡仔徛佇2樓陽台邊啊，敢若看到頭家手一直喊救人，因為伊的房間內已經攏是烏煙，伸手不見五指，陽台外口的香又閣擰袂出來，進退兩難。剛醒我就到這邊，然後就有一個妹妹她在外面喊說要就是救命了，這樣子，她就探一半而已。然後我就想說怎麼了這樣子，他就趕快報警打119這樣子。在那個藍色布棚那裡啊，2樓。對啊，他在那裡求救啊，我叫他比較緊張，等那個消防員叫他下來。烏煙位於透天厝的2、3樓一直衝出來，加在警消人員趕到現場，將人家救落來。這個囡仔是互救出來，也不過伊真關心住佇厝內親人。囡仔咧喊聲啦，我唔知啊，我像囡仔人咧講話，我不愛插伊啊，透頭的味啊。透早點外，台中市太平區的中15街有透天厝大火，馬上3台1家伙4人掉佇內底，這個10歲查某囝掉佇2樓陽台，警消人員甲救落來。62歲醫婆困到一半驚精神，本來嘛佇2樓，消防人員一個弄破門，伊衝到1樓，家己走出來。63歲這個阿嬤為2樓後壁房間互救出來時，強要無氣，家在送去病院了後，狀況穩定。41歲這個囡仔老母佇3樓倒病，當時無啥在人，警消人員將人救出來了後，4個人送去病院檢查，攏無啥要緊。火勢是在1樓的後側雜物間，燒了差不多約5平方公尺。消防人員表示講，火佇1樓後壁雜物間，2樓甲3樓無火，干那烏煙爾。這查某囡仔老母甲阿嬤攏佇2、3樓，被救出來時有好烏煙去砸到傷，無明顯的外傷。啊是安怎的導火？火調科愛閣調查。Hello， 我是林仙怡。想要搶先掌握最及時的新聞資訊嗎？趕快訂閱、按讚、開啟小鈴鐺，鎖定華視新聞 YouTube 頻道。